愿你国度降临，愿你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弟兄们平安，我们一同起立来，向我们上午来敬拜与赞美，请起立。愿你荣耀充满这里，愿你荣耀充满全地。当你百姓自卑寻求你，愿你侧耳听。愿你国度如今降临这里。愿你旨意行在全地，呼求，愿你从天垂听，主我们呼求你，呼求你，全能真神，永远掌权。主我们呼求你，呼求你，愿你国度降临。从头来，愿你荣耀充满这里，愿你荣耀充满全地。当你百姓自卑寻求你，愿你侧耳听。愿你国度降临，愿你国度如今降临这里，愿你旨意行在全地。当你百姓恳切呼求，愿你从天垂听。主我们呼求你，呼求你，全能真神，永远掌权。主我们呼求你，呼求你，愿你国度降临。主我们渴慕你，主我们渴慕你，渴慕你，全能真神，永远掌权。主我们渴慕你，渴慕你，愿你国度降临。主我们敬拜你，主我们敬拜你，敬拜你，全能真神，永远掌权。主我们敬拜你，敬拜你，愿你国度降临，愿你旨意成全，从今直到永远。全然为你，我的眼光和心思要单单来注视你，耶稣。我的眼光和心思单单注视你，哦耶稣，随着你心律动，甜蜜的力来充满我。放下为自己，放下为自己抓住的，放手交给你，我的主。我愿使你欢喜，对你的爱不断永流。
我生命气息全然为你，如同香膏倾倒，无悔的付出，只愿你心的满足。我生命气息全然为你，如同香膏倾倒，全心来献上最深刻真挚的爱。我的眼光和心思，我的眼光和心思，单单注视你，哦耶稣，随着你心律动，甜蜜的灵来充满我。为自己抓住的，放手交给你，我的主。我愿使你欢喜，对你的爱不断涌流。我生命气息全然为你，如同香膏倾倒，无悔的付出，只愿你心的满足。我生命气息全然为你，如同香膏倾倒，全心来献上最深刻真挚的爱。我生命气息，我生命气息全然为你，如同香膏倾倒，无悔的付出，只愿你心的满足。我生命气息全然为你，如同香膏倾倒，全心来献上最深刻真挚的，全心来献上，全心来献上最深刻真挚的爱。请倾听，主要我们请倾听。此时此刻，让我们静下心来，向来倾听他对我们要说的话。请倾听，我要倾听，我要侧耳听我主声音。请倾听，他在倾听我的牧人认得我声音。你是大牧者，你是大牧者，生命的主宰，我一生只听随主声音。你是大牧者，生命的主宰，我的牧人认得我声音。请倾听，请倾听，我要倾听，我要侧耳听我主声音。请倾听，他在倾听我的牧人认得我声音。你是大牧者，你是大牧者，生命的主宰，我一生
只听随主声音。你是大牧者，生命的主宰，我的牧人，认得我声音。再一次，轻轻听，轻轻听，我要轻轻听，我要侧耳听我主声音，轻轻听，他在轻轻听，我的牧人认得我声音。你是大牧者，你是大牧者，生命的主宰，我一生只听随主声音。你是大牧者，生命的主宰，我的牧人认得我声。你是大牧者，你是大牧者，生命的主宰，我一生只听随主声音。你是大牧者，生命的主宰，我的牧人认得我声音。主啊，你是大牧者，你是我们的牧人，你认得我们每一个人的声音。弟兄姐妹，我们再一次要满心欢喜的来到神的面前，我们一起来祷告，我们一起来读经文，请你们要称谢万主之主，因他的慈爱永远长存。称谢那独行大奇事的，因他的慈爱永远长存。称谢那用智慧造天的，因他的慈爱永远长存。主耶和华，你若究察罪孽，谁能站得住呢？但在你有赦免之恩，要叫人敬畏你。我们一起来到神的面前，我们一起开口同声来祷告。主，谢谢你的恩典，谢谢你就在我们的当中。我们请敬拜团一起祷告。主，我们谢谢你。主，谢谢你的恩典。主啊，我们要弟兄姐妹，我们一起开口同声来祷告。我们来到神的面前，谦卑自己，求神省察我们每一天所做的，我们所说的。主，我们谢谢你，因为你是配得我们感谢的主，我们赞美你。亲爱的主，我们谢谢你的恩典，你是万主之主，你是万王之王，你认识我们每一个人，你鉴察我们每一个心，你知道我们口里所说的每一句话。愿主帮助我们更多的亲近你，走在你的心意当中。我们谢谢你，这样祷告，奉耶稣的名，阿们。弟兄姐妹请坐。继续我们要一起来祷告，医治与释放。我们一起来攻读2节的经文，请。耶和华是他百姓的力量，又是他受膏者得救的保障。求你拯救你的百姓，赐福给你的产业，牧养他们，扶持他们，直到永远。我们为了我们每一位的身心灵来祷告。如果你特别弟兄姐妹哪里有不舒服的，身体有难过的地方，可以用手按在你的心门上，神都知道。神用祷告来医治我们，进入我们每个人的内心。那如果我们很健康的，我们可以为我们的弟兄姐妹来守望。我们一起开口同声来祷告。主，我们谢谢你的恩典，因我们来到你的面前。主，你使我们得医治。主，你认识我们，你晓得我们所求所想的，你晓得我们的软弱。主，让我们能够来紧紧的跟随你，你成我们的灵、思想、情感、意志、身体的主。主，我们谢谢你恩待了我们，在我们每个人的生命当中，让我们不断的用祷告来经历你。主，我们谢谢你。亲爱的主，我们谢谢你的恩典，你是我们灵、思想、情感、意志、身体的主。主，让我们能够将忧虑卸给你，让我们能够将
我们的一切所求所想的带到神你的面前。主啊，我们为了患病的弟兄姐妹来祷告。当我们来到你的面前，坦诚敞开的时候，神你自然的医治就要透过祷告临在我们的当中。求你帮助我们的心渴慕你，可想你，让我们在祷告的时候，那个灵就得着喂养，得着滋润。我们谢谢你，让我们继续用祷告奉耶稣的名，阿们。好，最后我们继续为主日来守望祷告，我们一起来攻读这节经文。人非有信就不能得神的喜悦，因为到神面前来的人必须信有神。对，有神哈，虽然看不见，但我们都知道那个字是神。好，我们为了主日的服事人员来祷告，为了我们的牧者，还有我们的长子团队以及各样服事的同工来守望啊。你所看得到、看不见的，我们有很多的服事人员。那我们这一周呢，一样要为了迦南教会聘牧的事宜来祷告哈，为了聘牧小组的成员有从神来的智慧，还有意向，也为了我们的总会传道部。传道委员会的事工同工，还有这个礼拜有阿嘎北的领袖，阿嘎北的领袖就是儿童牧区的领袖哈。那礼拜六的信徒讲座就是1月27号，我们待会报告会再介绍一次。那继续为了总务部来代祷，为了年度施工的执行计划，还有为了儿童牧区，我们准备要整修这个场地哈，以及49号的大楼的外墙有简陋跟清洁，还有美化的施工。我们一起开口同声为我们的教会来祷告。我们大声的来祷告，主，我们谢谢你的恩典，主啊，求你在我们的当中来使用我们，建立我们，让我们能够在这里。主，谢谢你。主就在我们的里面，说谢谢你，再多一点，再多一点，主啊，让我们能够来赞美你，让我们能够来称谢你。主，我们为了总务部来祷告，让我们一起在你的当中。主，我们谢谢你的恩典，我们相信开口祷告的，来到神你的面前的，主你必要纪念，主你必要垂听。主，我们谢谢你，谢谢你恩待了我们，主，我们赞美你，称颂你。主，我们谢谢你的恩典，让迦南教会坐落在这地49号、33号。主，让我们成为这地的光和盐。主，谢谢你的话语总是引导我们生命的每一天，让我们在教会里面所做。所计划的不是落空，不是为了自己而做，乃是为了神你的心意。主，求你来帮助我们，特别在我们的聘牧，还有我们的传道部委员会的事工，以及我们的总务部为了年度规划的场地来整修。主，求你亲自来纪念，也求你的手在这当中带领我们，让我们能够有智慧的来执行每一项计划。我们谢谢你，祷告奉耶稣的名。阿们。阿们。好，我们一起用主祷文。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好，谢谢敬拜团，可以请回座。好，继续我们要来报告哈。如果你手上有周报的，你可以翻开第1页；那如果没有的话，你可以专心的看我们的荧幕哦。第一项报告，我们在对不起哈，2月4号哈，2月4号那个礼拜天呢，我们的只有一场礼拜，就是联合礼拜的意思哈，9点半，因为我们要召开定期的会员合会。如果你是教会的会员，那如果你不能够前往的，请向小组长来请假哈，我们要记名的。那当天的8点半呢，请小会员要召开小会。那2月18号，我来按没关系。好，2月18号之前呢，可以报名哈，就是我们3月3号我们要举行今年度第2次的圣礼典。好，这边是小会的报告。那再来是崇拜部的报告，就是2月4号呢，就是合会的当天下午的1点，在49号的2楼，我们会举行这个长职的值日训练。那请所有的长职都要准时的出现。那刚刚讲到的教育部所办的信徒讲座，1月27号上午9点到下午4点。那报名的话，可以选择供应午餐哈，这是我们陈柏志牧师所预备的。好，
接着是传道部的事工，在下个礼拜的主日上午10点半到11点半，我们会在迦南教会的1楼49号的1楼有这个医疗关怀的咨询哦，那弟兄姐妹也可以参与在这当中。好，那财务部的报告，这个是好，还没有填写的可以到干事室或者周报里面应该有预备哈。那好，就是白色那一张，应该都有填写过了哈。全人生命教育，举手还要举手，好，举手好。如果还没有填写过的话，可以到我们的后面找我们的执事哈，他有预备，谢谢。好，那再来是我们的全人生命教育协会呢，在合会的那一天12点半。在新堂的2楼就是我们的园地哈，会召开会员大会，还有志工大会。那请所有的志工还有会员，我们要注意出席的时间。那最后报告的是社区事工，我们有乒乓球、拳击，还有体适能以及鼓舞班，还有一个客服班哈。那社区就是我们对外一个很大的窗口，那你可以邀请你的邻居或者是认识的亲友来参加。那透过社区事工，更多的来进入教会。好，那新年的慰问金，如果小组长有需要申请的话，哈，可以到这个联络研习会长老。陶家互助社就是今天下午的1点，会在49号的2楼举行社员大会哈。那听说是有摸彩的，所以要准时的参加。好，那最后呢，我们要进行的是来宾介绍哈。请问有没有第一次来到我们这个礼拜堂的，可以预备一下哈。我们等一下用掌声来欢迎你哦。我这边有一张单子，还有其他的人吗？你也可以一起挥挥手哈。陈品荣，对不对？好，我们一起掌声欢迎品荣，欢迎你到我们的当中。好，谢谢，请坐。好，一位而已哈。好，好，那这个礼拜要准时哦。我们一起来念上面的经节好吗？请。天下万事都有定期，都有上帝特定的时间。好，所以礼拜要准时哦。这场礼拜几点开始？你们知道吗？10点半，应该要几分就要来？25哦，对，我觉得敬拜团唱歌之前，我就会希望坐在位置上，互相鼓励啦哈。好，不要被控告这样子。好，我们一起来念今天的金句。主回答说：“马大，马大，你为许多的事操心烦恼。”但是不可少的只有一件，玛利亚已经选择那上好的福分，是没有人能从她夺去的。路加福音10章41到42节。好，接着我们来奉献。奉献是基督徒感恩的表现，是出于甘心乐意。如果你不明白奉献的意义，请用祷告来表达您的感恩。的心归给至神全能神，因他赐下独生子主耶稣基督，献上感恩的心归给至神全能神。因他赐下独生子主耶稣基督，如今软弱者已得刚强，贫穷者已臣服主，都因为主已成就了大事。如今软弱者已得刚强，贫穷者已臣服主，都因为主已成就了大事。感恩，感恩，感恩。
的主耶稣，感谢你与我们同在，谢谢你爱我们。你是全能的神，你的慈爱永远长存。主啊，有时候我们软弱，愿你帮助我们对你有坚固的信心。谢谢主。现在我们献上金钱、时间，才能为主所用，请主悦纳。这样感谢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 ，Amen。请坐。好啊，我们有一位很重要的来宾忘记介绍，也不是来宾哈，我们要介绍这个陈伯雄陈牧师。某枢牛某来，哇，我们一起起立好不好？今天这个邀请陈伯雄牧师来到我们当中讲道，然后这个是牧师娘哈，因为为什么要特别介绍呢？我要先介绍你接下来要到台东去牧会，对不对哈？好，让会友知道一下。如果有到台东的话，可以来看我们的陈牧师哈。好，那我们一起来读圣经哈。我们弟兄念单数节，姐妹念双数节，好吗？哈，我们一起有力气的来念哦，预备起。有一次，耶稣在一个地方祷告，祷告完了，有一个门徒对他说：“主啊，请教导我们祷告，像约翰教导他的门徒一样。”好，对不起。加深念，好来，耶稣对他们说：“你们要这样祷告，父亲啊，愿人都遵从你的圣名，愿你在世上掌权，赐给我们每天需要的饮食，饶恕我们的罪，因为我们也饶恕所有得罪我们的人，不要让我们遭受承担不起的考验。”好，这是路加福音11章1到4节。那我们邀请陈伯雄牧师来讲道，他的讲道题目是服事的原动力。服事的原动力，请牧师。大家平安。今天是这一个新堂成立到，我是第一次站在这里。可能有很多人还不认识我。我在2013年，就是11年前，我就被总会的传道委员会派到我们迦南教会。那我们迦南教会嘛，就把我派到监狱，就是所谓的更生团契。所以每一次有人受洗的时候，我会在旁边就是问道理。我们开小会的时候有一个人奇怪，这个人都没有看过，那个人就是我。我在2013年8月1号来到我们迦南教会，那一直服侍到现在，就是今年的1月底。我2月1号要前往台东太麻里教会那边来服侍哈。那今天也算是我最后一次陈牧师在迦南教会的，算是今年度的最后一讲了哈。好我们一起低头来祷告。亲爱的耶稣，谢谢你，你拣选我们来成为你的儿女，你也拣选有使命感的人来成为你的奴仆，来服侍你。主啊，虽然我们服侍的何尝都不太一样，但是我们总是要有不同的使命跟不同的处境来服侍你。主啊，谢谢你，你让你的奴仆11年来能够一直留在迦南长老教会，来这边来委身，来敬拜你。主也兴起一批同工来与你的奴婢奴仆来配搭来服侍。主啊，谢谢你今天也求你完全来掌权。今天早上在这里的敬拜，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我刚刚是用台语讲道那现在讲道篇有时候要想一下要翻译要翻译，那可能有时候翻得没有说很好请你们包涵
那今天的经文呢，是服事的原动力。那我们都有看周报哈，我们周报我有写前言哈我们要看这一个路加福音11章，事实上11章第1节到第4节，他在讲的就是所谓的我们的主导文。主导文，那我们刚刚有念主导文嘛？那我们刚刚的主导文是哪一个福音书的？是路加的吗？还是马可的？马可有福音书有主导文吗？没有有主导文只有路加跟马太。那我们每个礼拜，我们来到教会做信仰告白，都是用马太福音的主导文。所以以前我还没有去读神学院的时候，我每一次读到路加福音的主导文，看了一下都一样。所以我每一次在读路加的主导文的时候，我都念马太的主导文给路加听，因为东港观那事实上有一点点不一样。那等一下我会在第3段的时候，我会来讲说我们的主导文路加跟马太有什么不一样。那我们要回头来看第10章的25节有一个非常有名的故事，叫做撒玛利亚人的比喻。那撒玛利亚人的比喻，就比喻为什么还要再加一个好？经文里面有对那一个人讲说，他是一个好的撒玛利亚人吗？没有嘞，他只是一个标题上面特地跟他加一个好撒玛利亚人的比喻，他只是跟他加上去。那这一个第25节他的开头说，有一个律法教师，有一个法律的教师。那来，什么叫做律法师？律法师事实上律法我们现在听起来好像是法律，可是在古代的旧约经文里面呢，它主要在讲摩西五经的教导那一些的律法所以呢，那一些教导呢，一定要有人，也就是相当于今天的牧师，你要诠释圣经里面的话，也要讲解圣经里面的原文给他那个会友听。所以这个律法师呢，他是前来试探，他是故意前来试探耶稣，说：“老师，我该做什么才能够得到永恒的生命？得到永生啊？简单讲就是要懂耶稣我要怎么才能够得到永生？事实上，他是故意要考耶稣。那耶稣说律法书上写什么你看你怎么解释？所以在27节那一个人呢，他就很熟，他就说：你要以全部的心智、情感、力量和理智爱上帝，也要爱邻人像爱自己一样。可是呢，这些律法师，他们只注重前半部，后半部说爱邻人像爱自己，那耶稣呢，他也知道说他很会答，因为在当时候的这些律法师，他是除了像牧师一样要解释圣经以外，他也要带领群众来怎么样？要守律法，要生活上也要守出来。所以呢，那你就照着这样子做，你就可以得到永生啊。可是，在29节那个律法师有一点白目，他又故意要表示自己很厉害，他是讲说：那谁到底是谁是我的邻居？到底谁是我的邻居？到底是我的邻居？那耶稣就讲了这一个
撒玛利亚人的故事。好，那可是呢，这一个耶稣讲的这一个比喻呢，就很精彩。它精彩在哪里？它就刺激这些律法师、跟祭司，还有利未人。因为这个故事呢，我就不重复来讲。这个故事就是说，当有一个路人呢，他受伤就是在旁边，可是祭司、利未人，他看到以后呢，他就经过，就旁边就经过，他就不管这个受伤的人。那谁是他的邻居？这一个受伤的人是不是他的邻居？因为他需要救助，他需要帮忙。耶稣基督新所带来新的律法，就是说，你看到人，你是需要亲身去帮忙他。所以这一个撒玛利亚人呢，他看到了以后呢，他会很大的心智。为什么？他本身还要下这个他本来是骑那个驴子，然后还要帮忙他包扎包药，然后还要用他的驴子，他自己又不能骑，又要让他这个受伤的人坐着这个驴子下到山下的客栈。那客栈住要不要钱？这个另外的这一个人他又没有钱，所以这一个人他要付钱，而且呢还要安顿他的三餐，然后他还要跟旅店的这个客栈的老板呢跟他讲说我先交一点钱给你，下次回来的时候若是不够，我再补给你。各位弟兄姐妹，这位撒玛利亚人他所做的，我们做得到吗？我们做得到吗？好，他不管我们做得到或是做不到，是你要多花心思、多花心力去照顾这个人。可是祭司还有利未人，他本身是教导宪律法的人，然后呢，他们看到以后，他教人要怎么做然后你要去帮忙人家，可是教是一回事，做又一回事，他就从旁边绕过去了。但是这一个撒玛利亚人呢，他就遵照耶稣基督的教导，所以我们的这个经文的那个标题，就称他是好撒玛利亚人的比喻。所以我们台语以前在读圣经的时候，那个以前的牧师都会教导说，何为撒玛利亚人？何为撒玛利亚人？就是从这样来的。那这个就是撒玛利亚人的一个故事。然后接下去那一个故事呢，更气人。为什么？有一个人叫马大，那个马大很认真，要服侍，还要煮饭，还要准备很多的东西，很忙。所以呢，那个第40节马大因为做的事情多，心里忙乱，然后就上前跟耶稣讲说，我妹妹让我一个人做那么多事，你不介意吗？我做的事情那么多，耶稣也跟他讲说，马大马大，你为许多事操心忙乱。来，问一下大家，我们等一下结束以后有没有爱宴？爱宴谁帮我们准备的？马大，对不对？是不是马大？马大跟我们准备了。好，因为准备这些餐点的人，准备教会一些行政的作业，在这里的定义好像就是马大，要有很多马大的人兴起来做。可是为什么有人喜欢当马大？我可以不用去当马大，我就来这边坐着，安静的听牧师讲道就好了，然后听敬拜团的
带我唱歌就好了，那是不是很好？是不是很好？可是事实上，这一个故事，马大跟玛利亚的故事，不是在讲两个姐妹说啊，玛利亚好像比较厉害，她比较得主的。事实上，重点不是在那里，重点他在讲马大，他也是尽心尽力在服侍，但是尽心尽力在服侍的人会怎么样？会为许多事操心忙乱，因为帮我们准备今天中餐的爱宴的人，若是准备的餐盒不好吃，或是那个汤太咸，或是那个菜啊，我看了就不太喜欢，好啊，你下次还会不会想再吃？不会啊。所以那些在准备餐盒的人，在准备教会事工的人，比如说，好，今天我们这个礼拜堂，准备这个礼拜堂，我们要做敬拜的人，这个麦克风也收信不好啊，那边这个抛 PPT 也没有做好。好啊，那一边后台的管控的也没有管控好，啊，哩啦啦，好，零零落落，好像都没有做好。那我们整个敬拜的程序会不会完整？就不太容易完整。好，所以马大呢，他要服侍呢，他铁定一定会为许多事操心烦乱。那问题来了。我们今天的经文就回到那一个原点，11章，他说耶稣在一个地方祷告。好，我要跟各位讲哦，在圣经福音书里面哦，4本福音书里面，耶稣在路加福音的描述是最喜欢祷告，他很认真祷告，而且很勤劳在祷告。所以呢，这个门徒呢，来问他，经过这么多的事以后，门徒来问他说：“主啊，教我们祷告吧，像约翰教导他的门徒一样。”像约翰，他还提到特地约翰，这个约翰是谁？施洗约翰。因为我们也可以从这个经文知道说，施洗约翰呢，他也很认真，他不是帮人家施洗而已，他也很认真在教导他的门徒在祷告。所以呢，这个祷告就是我们回到信仰的原点。好，你不管你面临什么样的事，你的信仰有可能走中，有可能走掉了，有可能最近好像有一点懒散，你最后还是要回到信仰的原点，就是你要面对上帝来祷告。我要讲一个故事这是我这些故事是我亲身去体会的我记得我在高三的时候，大一高三的时候，我们在教会在教会聚会，在我原来是台南人，那我在台南的那个教会服事，那我们当中有一位姐妹，她是读天主教的学校，那他们的那个天主教的学校呢，暑假要到他们天主教的机构去实习。那他去实习的地点是在我们台南安平，那里有一个瑞富启智教育中心。他那边收容的对象是什么？是一些 angel 小天使，你们知道吗？ angel 就是蒙古症的，那就是智能有一点未开蒙古症的。但是那一个安平那一个地方那个地方现在叫渔光岛现在很有名你们到台南去现在是非常有名的景点。他那个收容的是重度残障，就是怎么样？他本身也有小麻痹，也有蒙古症，有小麻痹也有蒙古症，不良于行。然后蒙古症它除了智能
智能比较差以外，他可能也缺嘴，人讲跳嘴耶，他们收容的都是这些人。那坦白讲，我们在高三的时候，大一看到这些人不屑一看，不屑一看。为什么？因为我们都很正常啊。我像我读的书，我读国中、高中，我都读在资优班升学班牧师那时候书还算读得不错所以看到那些人，那有些人那时候心里面内心潜意识想说，这些人有什么值得忽视的？我会跟那一个我们在教会的戚友，我们会跟那个姐妹讲说，你们去那边到底要做什么？他说他们很感动，但是坦白在讲，那时候他们在讲的那一些他们忽视的经过，我觉得好像不太值得一提，因为你内心没有那一种跟他们同理的那一种恻隐之心。那后来呢？我在台中的教会后来我也担任那个储蓄互助社的干部。我在当储蓄互助社干部的时候，我们储蓄互助社每一年都要去做所谓的训练，然后也要认识天主教，他们为什么这么愿意献身在服事？那时候在台中有一个非常有名的机构，现在这个机构收编了，叫做天主教社会服务研究院。那个院长我记得他已经不在了，他是一个博士我们都叫他王博士。那他会把一些天主教的服事或是天主教的一些他们的训练会跟我们讲。其中他有介绍一种叫做避静。避静什么叫避静呢？避静就是他们的神职人员，从神父、修女、修士或是一些在他们机构的服事的人员，每一年都一定要自己去经历避静。那个避静一年，他们至少一年要有2个星期到4个星期，然后一次进去到那一个避静的地点，像中部的地点是在彰化的径山，径山，安静的静。那进去的时候，一个人他提供给你一间小房间，然后一本圣经，你要自己带自己的圣经，然后你一杯开水，他就关在里面，只有你要化妆室的时候可以出来，出来的时候也不能讲话。每一次至少，我没有记错的话，至少1个礼拜到2个礼拜，一次进去要1个礼拜到2个礼拜，毕竟不可以讲话。你知道什么人话最多？你知道吗？什么样的人话最多？秀玲只是你知道，做牧师的人话上多而牧师每一次都是不是要上台讲话？这当牧师的那个话最多。当牧师的没有这方面的训练。要是说陈牧师进去那里叫我不要说1个礼拜到2个礼拜不讲话，1天不讲话一定很难受，因为你独自一个人面对天花板，面对那个房间，那是一种训练呢。而且你也不能够在里面大吼大叫，你要很安静，你不可跟其他的人讲话，都不行。比如说你出来遇到其他的人，不能讲话，只有遇到一个人，只能做一个动作。遇到主教，比如说那个当时候的主教，我记得是辅仁大学的那个校长，叫做于斌书记主教。他们有这样子规定，
看到主教要怎么样？要跪下来亲吻他的戒指，亲吻他的戒指哦，好，然后离开，也不能跟那个主教讲话。只有什么时候可以讲话？你是心里面遇到困难嘛？你有遇到困难，你要去找一位他们设定当时候的心灵导师，也就是所谓的神父，去跟他告解，去跟他告解，只有可以告解而已，其他什么话都不能讲，你只能看圣经、读经，自己冥想，自己祷告，自己检视你自己的信仰，检视自己的信仰。我有去找了一些台湾目前的就是在服事的残障机构外国人现在已经没有残障这一个名称了，残障的英文名词不见了，他现在残障翻译成什么呢 ？different ability， 就是有不一样的能力 ，different。different 是不一样的嘛，不一样的能力。残障的人有什么不一样的能力？我们知道那个台语有一句话了我用台语可能比较传神，青眉精，什么叫做青眉精？什么叫青眉精？就是眼睛看不到的人呐，青眉，瞎眼的人叫做青眉，台语叫做青眉。他看不到，但是他很精，因为他对他身旁的声音非常精准。我们在更生团契有一位姐妹，她一直读书读到大学的时候发高烧，结果导致她的眼睛失明。但是呢，她为了要服事，他去发展他的音乐，他可以弹琴，他可以诗琴，他可以带敬拜赞美。他眼睛看不到哦，他可以进监狱的时候帮我带敬拜赞美，然后带那个小琴进去，然后可以弹琴，然后伴奏。眼睛瞎眼的人，他虽然看不到，但是他有其他不一样的能力。好，那我再接下一句 ，A 高龄 ，A 高龄，可能我们在座的年轻的听不懂 A 高就是不会讲话的人，不会发音出来的人。好，他跟人家表达都用笔的。我相信有很多人在街头看过，但是你知道吗？我在监狱服事的时候，那个脑筋最灵光的是，就是这些聋哑人士。聋哑人士他对他身旁的事物非常的 sensitive， 非常的敏感，因为他知道会发生什么事，他都差不多预先知道了，所以他很灵光，他对他身旁的事物是非常非常的灵光。那台湾在这一方面的服事呢，我跟他分了有一个低的那一个障碍的一般启聪学校或是启明学校，这个都是公家机构，是我们政府在服事。那比较中度智障的呢，一般都是我们基督教在服事。像屏东有一个博大里，那些都是小麻痹的，那些都是中度智障。那在台中有一个大雅有一个惠民盲校，那个也是基督教的，也是基督教在做。那个不是长老教，那个是美国门诺会。门诺会你们听过吗？
门诺会听过吗？花莲有一个门诺会医院，有没有？哦，它是同一个差会来台湾设立的一个启明学校，它叫做惠民启明学校。啊，他们曾经到我在台中的教会，他们的那个学生哦，很厉害哦，弹琴哦，那个行云流水，很会弹琴，而且又很会唱歌，但是他眼睛是看不到的。好，那重度的残障，几乎现在在台湾都是由天主教来做。那做重度残障这一块是非常难的，为什么？因为我是2013年来，我记得我2012年，因为我是台南人，我在台南神学院读书，那时候我的父亲他已经没有办法自己料理自己的生活的一些事，所以呢，他的生活的大小事都一定要有人服侍。我发现我也真的没有办法服侍他，好，所以帮他找安养院。可是我找的第一间的安养院，就是先去找天主教，因为我知道天主教做得很好。那为了要去参观天主教要透过关系，然后进去参观。天主教的安养院呢，他专门在做重度残障事，就是所谓的他不能够自理，他一定要有人喂食，然后呢，翻身一定要有人帮他翻身，然后他的大小 output 都一定要有人帮他处理擦拭。我记得那时候我父亲，我要帮他做这一方面的事，我都觉得有一点恶心，因为那一个大小 output 味道非常不好。我自己是他的孩子，可是我在处理这一块的时候，我都觉得，做的不是很顺心，而且也不如他的意，因为你也知道，年纪大的人有时候脾气会大一点。你这样子也做不好，你是我儿子吗？有时候会骂。可是呢，我到天主教的安养中心去了，他们要开放之前，一定要把所有这些里面的大小事，一早起来就要把它做好，包括喂食，包括大小的 output， 都要怎么样？都要把它清洗干净，而且是没有让你闻到味道，而且他们是做得非常，你觉得说，哇，这个怎么做得这么干净、清洁？那时候我在想一件事，我在想说，他们为什么能够做到这样的尽心尽力？今天我相信我们在座的每一位当爸爸妈妈的、当父亲的，你们一定都给自己的小孩怎么样？那个尿布有没有？纸尿裤，他吃喝拉撒会怎么样？第一要喂他嘛。我记得我在神学院读书的时候，我们有一个老师他说他喂养他的小孩很辛苦但是看到希望不得不喂，因为他有2个小孩，第一个小孩是男的，他喂他他那个男的很好喂食，一口接一口，一口接一口，所以一碗饭一下
可能不到20分钟就喂完了。可是喂他第二个女儿一喂就要2个钟头，因为他说我在喂他的时候，我看到一幅图像，什么图像？希望工程的图像。什么希望工程的图像？就是我一面为他想象说，有一天我老的时候，我坐在旁边，他也一样这样喂我。然后我不良于行的时候，他会帮我擦拭身体，会推我出去玩。这个是不是叫希望工程？我们为小孩，我们抚养小孩，是不是也有这种想法？是不是希望有一天我们自己的小孩也一样，有一天来服侍我们？这个叫做希望工程。可是天主教这些神职人员，他有这方面的希望工程吗？肉包子打狗有去无回，因为这些老一辈的人，他们可能不久就会走掉了。我刚刚讲的那个在安平，那一个渔光岛那些 angel 那些天使，他有一天他可能生命没有像我们这么长，可是还是有人会忽视他。就是这些天主教的人员、神职人员，他们为什么一样？我们同样都是信奉基督、耶和华上帝，他们为什么能够这样在神的面前来无视？因为我刚刚讲到，他们有一个必经的训练，有一个必经的训练。这个训练呢，让他们整个身心灵呢，整个翻转。虽然不愿意做的事，他们还是愿意去服侍跟他一点相关的人都没有的这些人。所以呢，最后说到我们的信仰就是要回到今天的主题，就是路加的主导文。路加的主导文，路加的主导文呢，我刚刚有讲我们的信仰告白这个牧师也比较笨了因为我们都从小都用台语在训练所以要看主导文我要看一下，因为用华文读的时候，我就没有那么顺像马太福音第6章的第9节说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在世上掌权，愿你的旨意实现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事实上到这里都是一样的。路加的主导文跟马太的主导文都一样接下去就不一样咯。11节他说是给我们今天所需要的饮食。11节，今天所需要的饮食然后我们在路加福音11章说第3节说是给我们每天需要的饮食。好，每天跟今天有没有一样？每天跟今天有没有一样？按时拢同款今天你都有今天都给我了每天都不一样你们有我们当中有没有人买股票？应该也有人买股票你们股票希望股票是涨一天就好，还是要天天涨？当然是要天天涨嘛，看看天天都红盘嘛，对不对？好
所以怎么样？每天所需要的饮食，好，每天所需要的饮食，我要每天都有饭吃，还是有一些人说，哎呀，我今天有饭好吃，有饭吃就可以了，有没有差别？我很喜欢看武侠小说，那武侠小说里面哦，那些男主角起先都是乞丐，你知道吗？那他们说，哎，刚好今天有饭可以吃，有东西可以吃，我们用我们基督徒的话说，感谢主。今天有饭可以吃就感谢了，代表这一批人就是在马太福音的这一个教会团体，他们是比较弱势的，好，他们今天我只要今天有饭可以吃，我就感谢了，我不求明天一样有饭，因为我之前已经好几天没有吃饭了，所以我今天有饭可以吃，哇，我就感谢主啊，我就非常感谢主了，那路加福音呢？他说没有，我不是只有今天有饭可以吃，我要每天，我每天要有饭好吃，我每天都要有饭可以吃，每天我每天都要衣食无缺，我每天都要有空吧，要有猪脚，还有素神汤，还有山珍海味，我每天呢这么喝康，有这么好吗？没有啊，可是路加福音，他的神学，他就是跟我们讲说，我们只要信靠耶和华上帝，我每天都有饮食。好，还有一个地方不太一样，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没有办法讲很多。我再讲一个地方，在马太福音，他说，第12节，饶恕我们对你的亏负。事实上，这边亏负是原文不叫亏负，他的这边应该叫做债，负债的债，负债的债。那路加福音第4节说，饶恕我们的罪，因为我们也饶恕所有得罪我们的人。罪跟债有没有一样？不一样嘛，对不对？有人在摇头，不一样。我小时候，我妈妈在我们家开一间杂货店，就是在市场旁边，生意很好，可是每天都有人赊账，你都要去记，张三欠5块钱，李四他买盐没付钱10块钱，都是债啊，都是债，那个都是债，以前都是债，那在马太福音里面的这一个教会团体他比较没有钱，他的经济能力比较差，所以呢，他们负很多债，所以呢，他们的祷告不是说赦免我们的罪，也不是说赦免我们的亏负，他是说赦免我们的债，因为无债一身轻嘛，无债一身轻啊！记得牧师以前买第一间房子，把所有的银行的贷款把它还掉，是不是无债一身轻？就不用利息啦，无债一身轻就很轻松，就很轻松。可是有钱的人，像路加福音呢，他说饶恕我们的罪，
路加福音这一个教会团体，它属于比较有钱，好，比较有钱。他们呢，这些有钱的人，他可能是不义之财，他也有可能他赚很多钱，但是内心不安。所以呢，他为了要除去他的业障，所以他会偷偷的去奉献，因为要做功德，要除业障啊。我在更生团契啊，我们有在那个监狱有一个手抄本圣经，那手抄本圣经是要用手去抄，然后有对照，就是已经有一个经文，好，右边经文，然后左边对照这样子。那曾经有一位大哥，真的是大哥哦，竹联帮大哥来找我说：“哎，我叔，那个手抄本圣经哦，印10000本哦，都算我的，但是条件就是上面都要用他的名字。”我说不行啦，后面可以说你奉献，但是前面一样都要更生团契的后面，不能有其他你专有的。哎呀，我付的嘞，我付的嘞，因为他想要说啊，我对这一个更生团契的事工有一点要除他的，因为，但是事实上我为什么不答应的原因，最主要原因，我看他还在吸毒，因为我看出来他还在吸毒，所以隔不到1个月他又进去了。所以有钱的人，他内心会有一种什么？一种罪恶感。越有钱的人越有罪恶感哦。你不要看那个郭台铭很有钱哦，好，我是不知道他做什么事好，但是他都要去问关公了，阿明啊，到底是什么事我也不知道。好都是有钱的人，他会为了他内心的罪恶来除他的罪。好这个部分罪。好，那还有我们在座谁会念我们台语的主导文？应该有一些人会念啦台语的主导文有没有罪？你默念看看啦有没有罪？没有罪有没有债？没有这个很厉害呢，我很佩服这一个团体。我们台语的主导文就没有罪，没有，因为他把所有的罪跟债全部用辜负。下面我的辜负，亲像我要下面辜负我的人，是不是？这个很金如触意啦很有趣的一件事情好，最后也要做结论，我们要做结论我们服事上牧师在更生团契服事11年，对不对？坦白讲牧师有没有被关过？还是牧师真的被关过？牧师不是坏人没有被关过啦没有作案过，也没有违反法律过而且那个交通违规的罚款都按时交了，交通罚款都有了红灯右转、闯红灯、超速这个牧师也是常客了好，那当你遇到你的生活上，或是你的服事上，或是你在教会的生活上遇到不如意的时候，要不要继续服事？要不要？要。牧师到监狱去服事，被那个大哥呛，真的呛我他说我怎么样，我也不太认识他有时候被呛的那个内心滋味不是很好
不是很好，所以我自己会设定几个目标。第一个目标，牧师在服事的过程里面呢，我会寻找心灵导师。心灵导师牧师不管在与人的接洽，或是跟会友的接洽，跟迦南教的会友的接洽，牧师也曾经被呛得很难听的，被迦南教的会友，可是你不可以，你的服事不可以因人而异啊，因为我们服事的不是人，是上帝啊，所以你自己要去找什么发泄的管道。发泄的管道，第一，我会找心灵导师，我会找我的一些长辈虽然牧师已经65岁了，但是还是有一些年纪大的心灵导师，我会去跟他聊，然后把垃圾倒给他，然后那一个我的心灵导师笑一笑，听一听，然后为我祷告，这是第一个管道。第二管道呢，我喜欢在我心情低落的时候接触大自然。你不要找人去接触大自然，你单独去接触，你不要一个人去登那个高山哦，不然很容易迷路哦，会迷路哦。你要只要你在那边呼喊，你在那边呼喊，你怎么喊，你都不会去吵到人。即使你带一颗那一个萨克斯风去那边吹，尽情的吹都没有关系，因为也不会吵到人。嘉盛不是会吹萨克斯风吗？去吹发泄，然后去喊，去发泄你的内心的愤怒跟不满。我们都是人我们有没有不满的情绪？有，我们要把它发泄掉。然后第三点，我会在夜深人静的时候，也是单独一个人，你要安静默想，而且一定不要有人，你一直一个人安静在那边安静默想，就像天主教的闭境一样，我们没有办法那么久。像牧师爱讲，像牧师喜欢讲话，我没有办法那么久。你可以1个钟头、2个钟头、3个钟头，自己面对你自己的信仰，你自己去检视你自己的信仰。有时候是你自己犯的错，你不知道；有时候是你自己没有想到那么周全。要自己安安静静去面对你的信仰。我们一起低头祷告。亲爱的耶稣，谢谢你，你让我们成为你的儿女，你让我们来服侍你，你也让我们与众人一同来团契，来合作，来配搭事工。但是有时候我们还是会遇到不如意的情绪在我们自己身上发生。主啊，求你安静我们的心，教导我们如何来处理自己的情绪，教导我们如何自己来安排自己的服事。主啊，我们需要你赏赐的智慧，我们需要你给我们服事的能力，让我们再重新得力，来遇见你。祷告奉耶稣基督名求，阿们。我们来唱回应诗歌，轻轻听。轻轻听，我要轻轻听，我要侧耳听我主声音。轻轻听，轻轻听，他在轻听我的牧人认得我声音。
大牧者，生命的主宰。我一生只听随主声音。你是大牧者，生命的主宰。我的牧人，认得我声音。从头来。静静听，我要静静听，我要侧耳听我主声音。静静听，他在静静听，我的牧人认得我声音。你是大牧者，你是大牧者，生命的主宰。我一生只听随主声音。你是大牧者，生命的主宰。我的牧人认得我声音。你是大牧者，你是大牧者，生命的主宰。我一生只听随主声音。你是大牧者，生命的主宰。我的牧人认得我声音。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的疼痛、圣神的相通，甲咱迦南教会每一位兄弟姊妹撒个地，对这时到万世代无尽。阿门。你是大牧者，你是大牧者，生命的主宰。我一生只听随主声音。你是大牧者，生命的主宰。我的牧人认得我声音。我们的牧人认得我们的声音。谢谢各位弟兄姐妹，愿上帝祝福大家。我们今天的礼拜到这边，那请大家可以帮忙一起收一下椅子，看到大家真好，谢谢。我们可以彼此请安，谢谢，平安。好，我们后面有招待的人员哈，我们可以一起整理，对，慢慢来，没关系。电类100、120，这礼拜可能有下来一点点，对对，有150个座位啦，没有错，对。有，去苏丹姐家有看过你，可是想说，这位贵宾是谁？拍谁不认得？那些对，谢谢，平安。